此次升迁，多亏衢州的徐前辈举荐，定要登门致谢。那要不要通知祝姑娘一同过去？不必告诉她，她像条狗，会闻着味儿跟到宿州来的。那小莹就先去宿州等她好了。等许飞瞒到了，看见小莹这么聪明，她一定傻眼。哼，从前都是她丢下我，这次小莹先走。去哪儿？宿州、衢州，还是苏州？衢州，是要去衢州嘞。咱们衢州的父母官徐大人，如今还没娶妻，真是急死个人了。不，徐大人有幼时定下的未婚妻，听说喜事将近呢。他们说对了，许飞墨和小莹的亲事是7年之前就定下的。恐怕要终身痴傻了。终身？是许飞墨说的那个终身相许的终身吗？许飞墨，小莹及笄了，可以娶回家了。是等16年，你记错了。许兄，徐某人登门拜访。请。许兄，我真羡慕你，你那未婚妻娴静博学，又门当户对。许兄，上次不是说求到了赵大人墨笔，如果不介意的话，徐大人这边请。不是小莹记错了，是你记错了，但是没关系的。小莹没有朋友，除了打络子也没别的事情会做。小莹有很多时间，都可以拿来等你啊。姐姐，嫁人这么开心的事儿，你为什么哭啊？这个送给你啊，你不要哭啦。我不想嫁他。我跟你说实话吧，妹妹，我不是徐大人未婚妻，是他未婚妻逃婚，族长才叫我顶上来。你们都觉得我不知好歹。衢州任上的徐大人，年少有为，前途不可限量。可是有谁问过我？问过我有没有心上人呢？等等，你哭错了，是我和许大人成亲，跑的那个未婚妻也是我。亲事是7年前就定下的，我自己跑出来，是怕许大人嫌我笨。这船正是去衢州的，我是去找他的。再说了，我那么喜欢许大人，怎么可能逃婚呢？是了，7年前定亲，衢州上任的许大人。快把准备的行李拿出来，趁着夜色下船去吧。多谢姑娘大恩，我永世不忘。别谢我了，我差点害了你呢。你别哭了，快走吧。等我见到许大人，会让他和族长说的。嘻嘻，好热闹！原来许飞燕这么重视娶我这件事啊。几日不见，他好像长高了点儿。大人不好了！大人，坝口决堤了。对不住了，夫人先睡吧，不必等我了。没关系啊，今天没关系，明天也不要紧，不着急不着急，我会一直在家等你回来。我还以为夫人会生气呢，看来您娶了个好夫人。大人政务繁忙，夫人不要生气。不生气，不生气。要是堤坝垮了，会淹死很多人，那才不好呢。主子说，请夫人收拾几件衣裳，天亮送去。从前许飞墨总夸我针线做得好，络子打得鲜亮精巧，追在我身后跟我讨要。后来许家富贵了，他不带我打的络子，更不许我碰他衣服。如今成了他的新娘子，又能帮上他的忙，我心里实在高兴。祖母明日下午到，多帮着夫人说些好话，不要让祖母为难了她。
这次又闹什么？是院子里青梅开花了要喊我去看，还是又打了新络子要我过去试试？让他消停些，别扯谎了，我没空陪他闹。主子，小莹她不吃就饿着，不许给他留饭。饿了这么久，他也该知道错了，让厨房做碗甜汤送去吧。主子恕罪，小莹姑娘昨日就失踪了。把家里的丫人都叫来，给我找！主子，这是没法子的事情，咱们也尽力了。祝家不止小莹姑娘一个女儿，眼下您试图通达，他们哪里会怪您？主子，主子，让他别怕，我不骂他。叫后厨赶紧做些吃食送去。这几日倒春寒，让丫鬟们把暖炉也烧上，别冻着了。再告诉他，明日我带他去瞧瞧衣裳，定下日子。怎么了？不是小英姑娘的事，您不是给曲州徐大人订了新婚贺礼吗？李掌柜打好了，加急送来，叫您看看样子呢。拿来看看吧。昨日夫人补的衣服，主子翻来覆去看了，竟然舍不得穿呢。赵大人他们还笑主子，说夫人贤惠，害得他们也想早日成家了。下午出去买些好布好线，我想再给夫君多做几身衣裳。夫人，主子说这些日子要委屈夫人了，问夫人可要什么穿的戴的？不要什么穿的戴的，那要花好多钱呢。后院光秃秃的，能栽棵青梅树就好了。好嘞，夫人稍等。才当上正头夫人就摆上款了，过门一日就要好段子。明日是不是要穿金戴银？不定亲嫌我们哥儿小门小户，如今哥儿出息了，倒是巴巴的嫁过来了。老夫人并不是那样的人，她要那些不合线。后轩，你闭嘴！这就是奶奶了。奶奶，少来这套，这套对哥儿管用，对我这种老太婆可没用。才进门一天，就惦记着穿好的戴好的啦。是啊，不止穿好衣服，我还要打漂亮络子戴呢。你可知道盖园子要花多少钱？劳民伤财，到时候御史参奏哥们儿一本。是我要嫁秋千呢。就嫁个秋千。对呀，奶奶，你喜欢荡秋千吗？小莹可以推得可快了。不喜欢荡秋千啊？那捉蝴蝶、踢毽子、爬梅子树呢？要是不行，您推小莹也行。怎么过了门也跟旁人一样，一口一个大人，没有妇德？你要换夫君？奶奶是不是生我气了？夫人手巧又贤惠，老太太都挑不出夫人的错处。不是说夫人是远近闻名的才女吗？我怎么觉得咱们夫人好像脑子不好使，说不上来哪里不对劲。嫁妆也不是没有，可你瞧夫人首饰也不舍得戴。主子是咱们能议论的吗？况且老太太的脾气你知道，夫人这不是都应付过来了吗？别以为我不知道，夫人盖园子买缎子的事儿是谁跟老太太说的？绿烟，我劝你收收心思吧。你知道主子不要通房，也不纳妾。什么事情？夫君他知道吗？小事小事，不过是个蠢妇要告她丈夫杀妻未遂呢。那蠢妇又没死，不过毒哑了嗓子。况且她势单力薄，翻不起什么浪的。夫人是聪明人，收下吧。只要收下这些，就算聪明人吗？来得巧，我还没想好怎么回信呢。果然是新官上任，忙碌憔悴了许多。到底是没成家的人，连袖子破了都不知道。这衣裳是我夫人做的，你爱惜着穿，记得洗好了托人还回来。这里并不贵重，不过一块玉一把金锁，是贺你和嫂子新婚之喜，我花自己的俸禄买的，你可别对兄弟铁面无私。说来惭愧，我也不知如何回你。与你一样都是幼时定亲，我也有过顾虑，可过了门，说句不怕你笑的话，实在是后悔。后悔什么？后悔自己死脑筋，非要等婚期。后悔怎么没早日娶她过门。你小子，还是你命好。心腹顽皮，孩子心性，见笑了。
你去请夫人过来。已经通传了，但夫人说在忙，没空见客呢。夫人忙着编草兔子，还说等会儿给你也编一个。那叫夫人费心，为夫那只的兔耳朵要大些。风清兄夫妻情深，真是让我羡慕。既然羡慕，你也早日成家，娶她过门吧。好不好看？两个都没有夫人好看。快到驿站了，瞧这似要下雨。风清兄的妻子，怎么可能是小姨呢？原来是这样，我原本也疑惑那位崔家女不叫小莹，我还以为小莹是闺中小名。大人您不要怪许飞墨，都是小莹蠢。小莹没有做错什么，小莹会弄错是看那个姑娘哭得太伤心了，对不对？我本来不想娶崔氏女，正好她也不想嫁我，小莹一下子帮了两个人。那这只兔子就当做小莹的赔礼，好不好？不要哭了，没有人怪小莹呀。小莹还做了一件错事，对不起啊，那么多钱又被小莹弄丢了。他们说收下钱就是聪明人，做傻子很辛苦，小莹很想做聪明人，但是没关系的，小莹已经习惯了做傻子了。可是那位姑娘要怎么办呢？她得有多难过啊！小莹没有错，一点也没有。那我会写封信，托人带给许贤弟。他会骂我的。今日大雨，万一也要雨水浸湿信件，明日我再写信。好，如果送信的人淋了大雨，也会生病。主子，您忘了咱们有上好的油纸，用蜡封了，就是丢进河里泡3日也不烂的。闭嘴！再说那上好的雨具有蓑衣。夫人窗开小些，叫风扑了又要头疼了。我怕万一我不看着，这场雨就要停了。夫君，我们今天要去哪里啊？我们去给小莹找聪明药呀。治不好也不要紧的，小莹习惯了。你是他夫君，这毒中了有10余年了，为何不早带你妻子来看？你算哪门子的夫君？是晚辈疏忽了，您看这病，要说也不是治不好，就是拖得太晚了，治起来麻烦些。你家夫人从前看过多少大夫，吃了多少药，怎么耽误成这样？每日来医馆扎针，配上1日3服的药，再多教他说话做事，慢慢就会好转。真好呀，小莹要变聪明了，奶奶知道了也会替小莹高兴的。怎么哭了？是药太苦了吗？还是针扎的太痛了？还是小莹想回去了？从昨天到今天，小姨一直在想，为什么天要晴呢？为什么您要对小姨这么好呢？为什么和小姨终生相许的不是您呢？因为今天小莹要出门看病，所以天要放晴。因为小莹是好姑娘，值得所有人对她好。我也很希望小莹是，可我很怕小莹不懂终身相许是什么意思。终身相许，那是比做衣服、打络子或是编兔子更复杂的事情。明知小莹不懂，还假装小莹懂，这是在欺负你。夫君，我找你找了半个月，连个好觉也没有睡过，你呢？你在这儿，过来！小莹是傻子，这事不能怪她。但是风清兄，我想你必须跟我解释一下，为什么我的未婚妻会在你这里？跟我夫君无关，是我不要做你许飞明的未婚妻了。
小莹，你不是一直想嫁给我吗？半个月连猫狗都养不熟，你就死心塌地跟他走？你说你很担心小莹，还是一口一个傻弟喊着。从前你妈小姨蠢货的时候，小莹不是听不懂，小莹每个字都听懂了。可是听懂了又能怎样呢？小莹还是要原谅你，因为小莹没有别的地方能去了。小莹，我已经后悔了。可是你若是为我想一想，如果痴傻的人是我，你难道就能一辈子对我好吗？你难道会？我会啊，我会给你找聪明药，我会打很多络子卖钱，小莹会一直陪着你。那碗甜汤的味道我已经不记得了，许飞鸿，你走吧，我不要你了，永远也不要了。许贤弟，珍宝弃于世，自然会有人捡回去奉养，要怪就怪自己有眼无珠。你与我妻的婚约，要告要闹都随你，但你我相识多年，应当知道我这人护短的毛病。从前官场上处处维护你时，如今对小莹也是。告诉你家大人，教得好，再吃半年苦药，夫人的病就彻底好了。我走之后，许家给许飞墨挑了好些姑娘相看，他一个也不肯见。他至今不肯娶亲，到底是什么居心？要我说，不如趁早死心。梅夫人，要是今日我找花匠来，把院子里的花儿草儿都拔了，都种上梅子树，咱们春天看，夏天吃，秋天酿，冬天喝。咦，青梅没有熟，怎么有好酸的味道？可见是月老牵线，差一个巧字都凑不成这段姻缘。去吧，别叫哥儿等太久。夫人仔细瞧瞧，可别再认错了夫君。若是换错名字，我可不饶你的。许风清，往后再也没人敢叫你傻子。我的夫人是天底下最巧的姑娘。夫君，许飞墨他与你早已两清，往后有我在，无人能饶你安稳。夫人，外头传来消息，许飞墨被罢了宿州的候补官职，如今滞留在城门外，日日借酒消愁。还有人说，许飞墨日日守在咱们府门外，就想再见夫人一面。把侧门关了。是。执念太深，便是自困，不必理会。老夫人说，要把夫人从前受的委屈全补回来，叫夫人日日都要吃好待好，不许委屈自己。替我谢谢奶奶。夫人，许大人今日又在侧门外候着，已经站了2个时辰了。问夫人可愿意见一面？不见，替我告诉他，往后也不必再来了。是。夫君，你说许飞墨他往后会好吗？那要看他自己。大人，奴婢知道您心里苦。那徐凤清抢了您的未婚妻，还占了您的仕途，奴婢有办法帮您出气。是傻夫人。哪个混账东西乱嚼舌根，看我不撕了他的嘴！哭什么哭？哥儿不是吃素的，那些烂舌根的东西翻不起浪来。我不怕别人说我痴傻，可怕他因为我被人指指点点，怕他的仕途被我毁掉。清者自清，浊者自浊。这些流言伤不了我，若伤不了你。查清楚了，是绿烟勾结许大人身边的小厮，在城内四处贩播的。但绿烟如今躲在许大人暂住的客栈里，家丁过不去。
许大人派人送来的。信上写了什么？烧掉了，不重要。我知道他在护着我，我也知道这场风波还没有结束。祝姑娘，是我对不住你，当年是我鬼迷心窍，给许飞玉的甜汤里下了毒。当年许飞墨生母早逝，继母想让自己亲儿子继承许家产业，命我给许飞墨下毒。我怕惹祸，又不敢违抗，便偷偷把毒汤换了。没想到被祝姑娘误打误撞喝了过去。你胡说！当年的事根本不是这样，是你自己心术不正，与我许家无关。事到如今，我没必要撒谎。当年若不是你嫌弃小莹痴傻，对她百般羞辱，我也不会藏着这个秘密10几年。原来那碗甜汤从一开始就不是给我的。原来所有的悲剧都始于人心的贪婪和凉薄，可那些事终究要见光了。好一个许家，好一群狼心狗肺的东西！当年欺负我们小莹痴傻，如今还想瞒天过海，绝不能饶了他们。风清，明日把人送去官府，一个都不许放。来人，查封许家在曲州的产业，传讯许家长辈即刻押来问话。是。起来！药汤颜色不对，有股刺鼻的味道，赶紧查！你凭什么过得这么好？你本就痴傻，就该一辈子被人嫌弃。我从前痴傻不是我的错，你心生歹念才是真的无可救药。杖责50，发配边疆勇士部的回京。属下领命。所有人往这边靠，把沙袋堆实，一定要守住地口。告诉夫君，饭要趁热吃，药不许凉了再喝。夫人可好？夫人一切都好，就是惦记着大人。开仓放粮，城北空地搭临时帐篷，安置灾民，即刻派人快马赶赴京城求援。是。全部换成粮食和棉衣，今日就分发出去。夫人，这是您所有的。换粮食。夫人，您是活菩萨呀！夫人，大人，有人为破坏的痕迹，木桩被锯断，石块被挪走。彻查，查清楚了，破坏堤坝的是城外几个地痞，招供说是许飞墨花钱收买的，让他们趁夜锯断木桩，挪走石室。他拿那么多百姓的性命，只是为了让夫君罢官。我以为他已经放下，没想到他竟会如此丧心病狂，拿无数百姓的性命做赌注。
我做这一切都是为了你，我只是想把你抢回来。爱从来不是占有，更不是伤害。他到死都不明白这个道理。罪证确凿，判处斩监后，待京城批复，即行执行。大人，曲州元气渐复，百姓们说多亏了大人和夫人。夫人心智已完全恢复，身子也调养好了，往后就是个健全聪慧的姑娘了。谢谢爷爷。我的小莹，终于彻底痊愈了。10几年的苦难，终于在这一刻画上了句号。特升徐风清为京城御史中丞，即刻赴京任职，钦此。还愣着做什么？赶紧去收拾行。京城不比曲州，凡事要小心，少说话，多做事，别给你相君添麻烦。舍不得徐大人，舍不得徐夫人啊！夫人，外头有消息，说三皇子和太子两边人都在打听大人的动向，好几家权贵府上递了帖子来，要请大人和夫人赴宴。全部婉拒。夫人，这些人若是得罪了，夫君行得正，我守得住，得罪了又如何？太子殿下仰慕大人清明，特备薄礼，还望大人笑纳。臣身为御史中丞，只忠于皇上，忠于百姓，不参与皇子之争。主子，三皇子那边又联合几位大人往上递了折子，说大人办事不力，苛待下属。证据呢？都备好了，明日上朝，一并呈上去。夫君，我看了今日几份公文，有一处觉得不妥，你看看。我的夫人不仅手巧，还聪慧过人，真是我的贤内助。我只是想帮你分担一些，不想你一个人太累。夫人，京城来了消息，许大人的斩监后批复下来了，3天后京城法场执行。去备些纸钱。是。都过去了。快去请大夫！恭喜忠诚大人，恭喜夫人，夫人有孕了，已经1月有余。老天有眼，小英，我们有孩子了。还愣着做什么？去厨房把那只老母鸡炖上。我的孩子会在爱里长大的，不会经历我从前的苦难。不会的。这是什么？
特查，今日之内给我查清楚。孩子没事吧？没事，红雪发现的及时。三皇子结党游私，暗害忠良子嗣，削去爵位，贬为庶人，永世囚禁，钦此。经此一事，再也没人敢轻易招惹我们。大人，是小公子，母子平安。平安就好，平安就好。御史中丞徐风清之子，皇上御赐名。念莹，曾经的苦难都变成了如今的甜，腐草为营，终见光。徐夫人气色真好，小公子眉眼像极了忠诚大人，将来必是一表人才。承您吉言。长命锁里藏了迷香，靠近孩童会损伤心智。丞相好意，心领了。只是此锁过于贵重，不敢收手。忠诚大人，如今喜得贵子，可喜可贺。大人才干，孤一向钦佩。以后若有用得着大人之处，还望大人不吝相助。殿下谬赞，臣只知尽忠职守。京城风波太盛，等年龄再大些，我们便回曲州。好。老夫人年事已高，病根难除，只能慢慢调养，切忌劳心。风清是个好孩子，你要好好和他过日子。奶奶放心，我会的，我们会一直陪着您。咱们小莹是真的长大了，再也不是那个只会打络子的小丫头了。说什么呢？说我坏话？那披风上给我绣2朵梅花。好，红梅还是白梅？红的，喜庆。苦难磨平了我的棱角，也让我学会了珍惜与付出。这群奸臣太可恶了，明明是自己贪腐，反倒联名弹劾大人，还说夫人出身低微，曾是痴傻之人，不配。荒无用，清者自清，夫君行得正，坐得端。我们只需帮他找到证据，便可自证清白。去迎新绣房，让各处绣娘留意丞相侵占民田、克扣赈灾银两的实旧，账本、契约、证人，能找到什么带什么，3日内汇总送来。夫人不怕吗？我信夫君，从前你护我周全，如今换我帮你。有妻如此，夫复何求？备将，进宫。是。丞相克扣赈灾临款，侵占民田，其罪难恕，即刻暂停彻查徐风清一事，着人拿丞相入狱候审。夫人，丞相在朝堂上说证据是大人伪造的，皇上一时难以决断，两边僵着呢。备将，进宫去见皇后，让绣房的绣们都来，把能拿的证据都带上，还有百姓们的联名血书，一并带进宫去。臣妇祝某斗胆求见皇后娘娘。
这些绣娘皆是贫苦孤女，被臣父收留，在迎新绣坊安身度日。她们走街串巷，亲眼目睹丞相多年作恶，今日愿当众成正。民女亲眼见过丞相手下的人强占村东头30亩民田，地契就在这里。这是受害百姓联名的血书，每一个手印都是一家人的冤屈。哀家知道了。夫人，皇上亲临了，正在前庭查看证据。丞相贪腐罪证确凿，罢官夺职，流放边疆，其党羽悉数清除，贪腐银两悉数归还百姓。徐风清秉公执法，中正可嘉，钦此。听说徐谦中的夫人带着绣坊的宫女们进宫，把丞相的罪证当众呈给皇后，这才翻了案。那徐夫人心善又聪慧，真是个好人呐！大人，太子联合禁军统领逼宫，禁军已经包围皇宫，宫里走毁了。披甲，备马。紧闭府门，家丁持械守卫，哪里也不要去。小姨啊，莫怕，凤卿吉人天相，定会平安回来。你回来了就好。让你担心了，我答应过你，会平安回来。太子逼宫，废除太子之位，囚禁深宫，永世不得出宫。徐风清护驾有功，加封护国公，钦此。京城恢复平静，那一夜的火光与刀兵都随着天亮一点一点散去了。朕时日无多，七皇子年幼，朝堂不稳。徐凤卿朕信你，辅政之事托付于你。臣领旨，定当鞠躬尽瘁，不负陛下所托。立七皇子为新储君，命护国公徐风清为辅政大臣，辅佐新帝，钦此。不受秦王安详。护国公，朕有念营相伴，便不再孤单。以后朕亲政，定要像您一样清正廉明。臣定当鞠躬尽瘁，辅佐陛下。玉王爷特备家宴，诚邀徐夫人赏光，届时宗室命目悉数出席，还望夫人给个面子。替我转告玉王，多谢盛情，恕不奉陪。夫人，玉王那边不必理会。玉王手握兵权，不可轻易得罪，不如虚与委蛇，暂避锋芒。奶奶，夫君一生清正，我不能给他添麻烦，更不能让别人抓住把柄。玉王野心勃勃，就算我们退让，他也不会善罢甘休。夫人做得对，我徐风清的妻子，无需看他人脸色，有我在，无人能欺你。在宫中要守规矩，好好陪伴陛下，不可骄纵任性，要像你父亲一样，做一个正直善良的人。母亲放心，孩儿记住了。夫人，小公子在宫里陪陛下读书写字，还会帮太监宫女们钻饰，半点国公公子的架子也没有。陛下喜欢的不得了，说念莹是他最好的朋友呢。咱们的儿子随你，善良纯粹又聪慧懂事。母亲，陛下说这是给您的，感谢您教出我这样好的儿子。母亲怎么哭了？没哭，是高兴。夫人，连皇后娘娘都派人来定制绣品，咱们绣坊如今是京中第一了。夫人，是锦绣阁买通了无赖，到处散布谣言，说咱们用残次丝线，还克扣功名工钱。我去找他们。不必去吵无用，我们只需自证清白，便可让谣言不攻自破。把房里所有丝线绣品都搬出来，摆在门前。今日请百姓和命妇们来查验。我来绣坊之前流离失所，食不果腹，是夫人收留了我们，教我们刺绣手艺，让我们能安身立命。夫人从未苛刻过我们一文钱，每月月钱足额，逢年过节还有额外赏赐，我们都是夫人救回来的。这哪里是残次品，分明是上等货！锦绣阁这是恶意诬陷，太歹毒了！
惶恐夫人恕罪，是小人鬼迷心窍，求夫人大人大量。起来吧，做生意凭良心，害人终害己。徐夫人手艺了得，难怪绣坊名满京城。夫人什么时候再来？我还要订几件。娘娘喜爱，便是民女的荣幸。改日便将新花样呈来。我们小莹是个心善的好孩子，老天有眼，让你苦尽甘来。夫人不仅是我的贤内助，更是百姓的活菩萨。我只是做了自己想做的事。从前我痴傻，受了太多人的冷眼，如今我有能力，便想帮帮那些和我从前一样无助的人。夫君，誉王那边还是没有找到市政。他行事极为隐秘，证据藏得极深，一时难以查实。可北方军饷以边境将士怨声载道，若再拖下去，让我来试试。绣娘们常年走街串巷，混在百姓里，不引人注意。誉王府附近，他们取得，旁人未必取得。小心！这家好热。祠堂安阁。贝人，今夜进誉王府。愿夫君平安，愿京城安稳，愿百姓无恙。徐大人回来了！国公大捷！乱平了。回来就好。小莹，京城虽好，却不是久留之地。我已上奏陛下，请求辞官归乡，回衢州养老。你可愿意？我愿意，无论你去哪里，我都陪着你。于我而言，有你的地方便是家。护国公，朕离不开你，大齐离不开你。臣年事已高，精力不济，只想归乡养老。愿陛下亲贤远佞，勤政爱人，做一代明君。你旨赏徐风清黄金千两，2000万起，允随时回京，封聂莹为衢州侯，世袭罔替，钦此。父亲母亲，我早就想回衢州了，那里有青梅树，有秋千，还有好多小伙伴，就知道玩儿。护国公一路平安，徐夫人好人一生平安。莫哭，我们只是归乡，以后还会回来看看。母亲，你看那边有牛，好大一头。祖母，你看那个山像不像一只乌龟？徐夫人，您回来了，我们想您啊！父亲，母亲，比京城的秋千好摇。还是衢州好，空气清新，邻里和睦，比京城舒服多了。是，老夫人说的是。小莹，以后我们就在这里守着这棵树，陪着孩子，安安稳稳过一辈子。还记得当年我新婚夜奔赴堤坝，你在家中等我，还为我缝补衣服，绣上萤火虫。记得，那时候我还以为你是许飞沫，闹了好大的乌龙。就是太老实，跟他爹一个模子。新帝又来旨了，还是召聂莹回京为官。我愿留在父母身边，侍奉左右，守护衢州百姓。我们的孩子长大了，我们也老了。祖母100岁高龄，寿终正寝，是喜丧。奶奶，我们都很好，您放心。